解说左右懒扎衣的分解动作，预备动作，两脚合并，前脚尖微开，自然站立，身体头部保持中正安舒，两眼平视前方，耳听背后，唇齿微合，舌尖轻填上颚，松肩沉肘，两手臂顺垂合于身旁，心气下降，周身放松，呼吸自然。动作一，两脚保持自然站立，重心不变，眼神由正前方，随着右腰缠转至右方，90度，右手反圈，左手正圈，为双合顺缠，右手置于右肩胸前，左手置于右腰胯，右道为开，意气为升合，磁石的深系为右虚左实。动作二，缠转下沉，旋左腰，重心便移左脚，开右脚，外脚跟领进，铲地滑出，内侧脚跟着地，脚尖上桥里合，微开小步，同时右手逆缠下按，左手逆缠外棚，还注视右方，右道反合，意气为降开，磁石的深系为左虚右实。动作三，重心右移，两手保持棚颈，为双顺里合，随着左腰缠转移动，眼神移至左前方，下盘要保持魂颈不丢不抗，右脚掌下合地为内扣，此气生合，左道为开，此时的身系为左虚右实，意气为生合。动作四，重心不变，腰当劲向右旋转，同时左脚与双手里合收于内，眼神还注视左前方，此时左空与右空脚合魂颈，左道反合，此时的身系为右虚左实，周身浑然一圆，心意外开，此时的身系为右虚左实，意气为降开，大体魂圈的纵挫为左降右升，左开右合之机，围成上下相随，里外相合。动作五，腰颈转右下沉，重心不变，同时铲开左脚一大步，脚尖上桥里合，眼神还注视左前方，两手臂还保持棚颈不丢，随腰颈顺应合，右道顺开，此时的身系为右虚左实，意气为升合，周身浑然一圆。动作六，重心不变，腰当引介走右下悬壶道，欲缠浑圆，眼神瞬间移至右前方，左脚尖随着动作下合地，两手持续棚颈，右道顺合，意气为升合，磁石的身系为右虚左实，周身圆保持浑然一圆。动作七，重心往左移，右脚尖里扣，左手向上，向外棚捋之劲，右手向里伸内合，左逆右顺，眼神随腰颈缠至左前方，左手外棚至左上方，右手合于左肋下，重心围成，左七，右三，左道为开，磁石的身系为左虚右实，意气为升合。动作八，重心不变，腰颈右转，身向回正，松肩沉肘，松腰开胯，左手棚捋向左至肩的高度，右手揽至叉右腰处，眼神归正前方，左道反合，意气为降开，磁石的身系为右虚左实，上虚下实，上开下合，后开前合，内虚外实。收拾动作一，腰颈向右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尖向内扣，左手顺缠，反圈里合，右手不变，眼神不变，右道为开，意气为升合，磁石的身系为右虚左实。动作二，腰颈回旋往左，下沉降开，两手分开壶棚在膝前，重心移过左脚，当劲圆融含韵，右道反合，意气为降开，磁石的身系为左虚右实。
动作三，一传之劲，同时收入，右脚与双手里合，右脚合并左脚，脚尖着地，脚跟离地，双手往上抱合，曲膝松胯，意气为升合，此时的深气为下开上合。动作四，一传之劲，周身同时向内，和按下沉降开，起身右踏脚，对应之波，上下相随，里外相合，气云分化，归回原位，自然神态。左懒扎一分解动作，完整再看一遍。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收是一，二，三，四。